那因为短线交易用的工具就简单了，对，但是波段交易复杂度高很多。OK， 好，所以从技术面跟筹码面就增加很多了哈。好，那首先我们会找到第一个就是出现周 K D 黄金交叉，对，那确保中期落底，对，从周 K 线去看，好，那第二个是呢，一样站上20日线切20日线，一样用中期保护短线哈。好，第三个是我最重要的就是底部形态，好，就是出现不管你是 W 底、头肩底、弧形底，好。都可以，好，只要是底部形态就 OK。咖啡杯啊，对，都 OK， 没关系，只要是底型就好了，好，那第四个重要就是一定要突破底型颈线，因为如果没有突破，因为如果只有出现底部形态而没有突破颈线，你就买进去叫偷跑，等下偷跑有时候要付出一点代价，可能是假的，然后最后又往下灌。如果底型还没突破你就进去，那会有2个风险，一个就是时间风险，可能它会最后还是上去了。可是它耗了可能1个月，对。那第二个是趋势风险，就是它最后根本没上去，就像主大刚说的，就是碰一下就下来，那又破底，很麻烦的事情。所以这个是突破底型是里面最重要的事情，对。那通常投资人忘记这件事情，就看到底型就想买，对，我们希望能够突破颈线这边我补充一下，我记得是不管是哪一种底，是不管 W 底啊、头肩底啊，它在没有突破颈线以前，其实都不算是底部，是没有错，它是假的，是没有错。对，所以说像老师刚刚讲的，一定要突破了以后，它整个底部才成型，那个才叫做就底部形态，我们才可以进场。是没有错，所以在整理过程中都叫做打底啦，对，那必须突破颈线才叫做成底，对，底部成型这样子。好，那我们再看到最后一个就是筹码面部分就有4个。那第一个就是3大法人，大家比较知道外资、投信、自营商，那当然我们自营商比较不看了好。那第二个是融资融券，我们希望融资减码，融券增加，但是这个不是必要条件，这个可有可无，因为散户的操作是很混乱的好，那再来第3个是买卖家数，好，那第4个就是主力指标，好，这个从多数看盘软体搜寻就找得到好，那我们来看这个之前联发科的个案，2454联发科大家应该很熟悉好，那之前曾经很惨跌到这个好像600多块，然后后来终于打底过程中，发现怎么样？还没有突破颈线这是突破了我们把颈线先标出来，好，在这边，等一下我们会有放大图。好，突破之后，突破前你发现法人已经怎么样？1、2、3、4、5，已经连买5天了。他偷买，对，他偷买了。对，那融资怎么样？减码，散户已经熬不下去了，已经抱太久，已经受不了了好，再来这是买卖家数，也是绿色柱状体，是集中的。好，那主力指标也转强，这就是我们要的这个筹码的条件。好，那我们再看到这个是周 K D 的部分好，那你可以看到这边周 K D 黄金交叉，好，那是我们确定说，这边是安全的。好，可是我们这边同时也会看到说，之前不是曾经很多黄金交叉吗？那为什么我们只挑这一个？它是低档黄金，对，这个也是，对，都是。但是问题是我们要的是它真的突破颈线的。还记得我们刚刚说的这个就是突破颈线的这个地方，这一种底型。所以它必须这2个要件是必须要搭配，不是，所以我们说不是周 K D 黄金交叉就买是周 K D 黄金交叉是个先行指标，对，那我们要等到突破颈线才能够进场。好，那我们再来看到进场的操作策略好，那首先形成了一个这个 W 底打了2只脚好，这是周 K 线因为我们拉的比较大，好，出现红 K 棒带量这从这个周 K 看比较没感觉，不过从日 K 线是有量的好，突破之后怎么样？就涨的等距离涨幅满足底部低点到颈线，好，这边等距离的涨幅，后来真的就到1000块上下，就涨到完整的位置。是。